刚刚漏掉，所以补充一下，这个地方是百分位数哈、哦，跟那个百分比有点像，所以呢刚刚漏掉应该是百分位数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修正一个小地方，就是刚刚这个地方有没有，本来是百分比的，它预设是百分比，可是百分比跟百分位数哦很接近，那我刚刚没有注意到哈、哦，所以最后的话请各位注意一下，这边要把它改成百分位数。然后这边要把它改成20，这边改成10，哦，一样，哦，你看到结果就是一定要小于10跟小于20，这样子结果，而且后面一定要是百分位数，哦，这样才是正确的，哦，啊，其实将来如果你们去参加证照考试的话，它就是考你很多细节，差一个地方错，这一题就错了 ，OK， 所以要很小心，每个地方每个功能都要非常的清楚。哎，那再存档一下，哦，对，你就前面的作废了，哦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哦，记得哦，这边就是10，这边是20，哦，好，哦，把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哦。